白袍高血压，我们先讲，就是你在诊间量的时候就比较高，那你可能是因为看到医护人员，然后你可能比较紧张，然后在家里量的时候就没有什么问题。那这个时候我们就是他们在研究发现，就是说这些族群虽然说它的心血管风险没有真正的高血压的病人那么高，但是它还是比一般没有高血压的族群，它的心血管事件风险还是来得高的，就是它特别敏感，可以这样解释吗？就是说它的血管收缩的情况特别的敏感。对对对，然后可能也比较容易紧张，比较容易焦虑的，或者说它是睡眠状况比较不好的那些族群，也是比较容易会有这种白袍高血压的情形。一般来讲的话，我们会第一次量，你可以先再等个3分钟，然后再量第二次。很多人其实量个第二次、第三次，它就慢慢降下来。嗨，大家好，欢迎收听今天的听医生的话，我是节目主持人李雅媛哦。我今天要跟大家聊的是高血压这个老话题，不过我今天聊的高血压跟平常的高血压不太一样，我们要谈的是隐藏性高血压还有白袍性高血压。为大家邀请到的是台北国泰综合医院心血管中心心脏内科的郭志东郭医师到我们节目中来。郭医师好。雅媛姐好，各位听众朋友大家好。郭医师，那个台湾的高血压盛行率有多高啊？其实就是说，如果从成年人来讲，就是从18岁到无限100岁，对对对对对，之后的一个平均来讲啦，一般通常是在25%，就是说4个里面有1个，就有一个成年人，对对对对，而且我们有一点就是那个年轻化的趋势。对，年轻化就是说我们可能以为就是30岁以上，就是18岁到30岁中间，其实有5%的人有。但我们有时候不知道，18到30岁就已经有高血压了。对，我上个礼拜有个门诊的，他说21岁高血压，21岁，对，当然他就是身形比较壮硕一点，然后可能就是体重过重，可能就有吃宵夜习惯啊什么的。有没有所谓先天性高血压？先天性的高血压，通常如果真的是很年轻来的，比如就是你看起来瘦瘦的还是什么的，也没有遇到就是说甚至乎家里的人也没有的话，我们会查一下其他的问题，比如说有些人是什么甲状腺有问题什么那个肾上腺有异常，那些都是所谓的次发性的。那次发性这种就是占所有高血压里面大概就5%。其实95% 的高血压就是原发性的高血压，对对对，原发性的高血压，对原发性高血压。那这个其中这样看起来的话，很多人你说21岁，他怎么会想到自己高血压呢？因为比如说现在有些人是他如果没有上大学，他可能被征召当兵，怎么一量哇180这样子，然后就过来就是说就确认一下就是那个血压是怎么样。那另外的话就是可能他们有一些身体检查。对，就是给那些成年人还是什么的，然后他们去做或入职的时候，然后他们就会知道说，体检就发现说血压怎么那么高。其实大学生你在入学的时候，你刚考上大学也是要体检了。对对对对。那我就想问一下那可是问题是你一次高，你就能够做出高血压的诊断吗？尤其是这种在学校量一次，或到体检到医院量一次，那会不会是所谓的白袍性高血压呀？这其实我们通常要量血压的话，就是如果是很随机的，你量出来是大于180，我们不会立马就判你说你有高血压。那这个现象叫血压偏高。你确实是有血压偏高的问题。那我们要确诊就确诊要怎么做呢？你一定要在一个比较安静的环境，然后休息5分钟，然后要坐姿。然后去测量血压，那量的血压的部分，这样不能用手腕的，要用手臂的，这样子去量。那一般来讲，我们会有个叫722啦，就是说你要量一个礼拜，量7天，对，量7天。那早晚2次，2次，对。那就是每一次你要量2次，就是早上1次，晚上1次。然后那这个量2次，我是先量左手，再量右手，还是说我就是右手量2次？或左手量2次，其实都可以。不过通常我们如果以前没有量那个血压的习惯，我们通常会先跟病人说，或者说就是说你要左边右边你都量一下。就是我们左右血压会不一样吗？我有时候在家量，我会发现会有差。
有些人的惯用手会说他的血管可能比较粗还是怎么样的，那他确实是，特别是左手比较低，右手比较高，或者说相反，有些人是左手比较高，右手比较低。那以后我们就是固定用那一手，我们惯用手的，我们用侧高不侧低的。哦，侧高那就是惯用手的嘛。对对对，或者是说你量出来，第一次就是左手比较高，那你以后经常性的就是左手比较高，你就量左手。哦，对，你不要量右手，因为你可能会我们说 miss 掉，就是会忽略掉这样。而且你的标准值一直在浮动也不好嘛，对不对？对对。什么叫隐藏性高血压？隐藏性高血压在那个门诊真的有这个名词吗？对，门诊的时候其实算是蛮常见，而且很难被识别出来。就是说，他在我们量血压的时候，在诊间量它都正常，但反而是在家里的时候，他自己量就高起来。那跟白袍是刚好相反对，没错，而且它更难被诊断出来，因为什么？因为有一些病人他们在诊间量的时候都很正常，但是呢，我们可能经验多一点的时候，就觉得怎么怪怪的？就是你为什么会觉得说这个人量都正常，你为什么会觉得他怪？对对对，那我们会通常第一次来门诊，或者说依我的习惯，可能如果就算什么都没有问题的病人，我可能1-2年都会帮他做个这样超音波，然后心电图 X 光，我就看说，你怎么会那个心电图那一边的那个振幅呢变大，然后心脏有点扩大的感觉，然后那个照超音波已经有点那个舒张功能的异常，就是说，心脏本来是要鼓起来的嘛，就是说，怎么会很胀，然后我们就是反正就是跟以前不一样。就尤其是他第一次来，所以你是从心脏猜出他的血压可能有问题。对，我们会猜着。当然有一些人就是说，莫名其妙怎么会中风啊？或者说有疑似中风那种感觉。那我们都会有一些平常你一个不是我们一定是高血压的病人才会有的一些症状，然后但你却测量没有正常，那我们就会跟他讲说，你不要回去家里。什么叫做高血压才会有的症状？举个例子。对，有一些人啊，他那个血压，比如说脸会潮红，对，然后整个就是常会，比如说头晕，或者说有一些头痛的状况，但是呢，很常见嘛。对，很常见，但是呢。其实这些族群有可能它是有隐藏性，它不一定100%是一定是血压引起的，但是你有这个状况的时候，你可以试着去量一下血压。当然，你说你头痛的时候，当下去量血压，当然会稍微高一点，是没有问题，因为痛造成的。对，痛造成的。但是如果你经常头痛，然后你在没有痛的状况之下，你在家里量的时候，你还是高，那这个时候你真的要稍微注意。甚至会有一些病人，他是比如说。有肥胖的问题，然后平常是重口味啊，有时甚至会有糖尿病，你就会预期就是说，他血压应该会是比较高的，或者说肾脏功能开始已经不好，要么肾脏不好的时候，它就会诱发一些荷尔蒙的肾素的分泌，然后它就会血管收缩，怎么会你血压就没有高？这个时候就是希望就是说在家里叫我们量一下，就真的要好好的在家量了。对。所以我们其实看你们的病历记录，我们是以家里的测量为主嘛，对不对？不是以医院的测量为主嘛。对。好，那您刚才讲的这种隐藏性高血压，那白袍症呢？白袍症是不是就真的没关系了？不是，我只到医院不是。这我就是白袍症的患者呀！我一到医院，我血压就飙，我回家量就好端端啊。他当然就是说，因为这个隐藏性的高血压跟白袍的高血压可能就是有点相反的哦。那白袍高血压，我们先讲，就是你在诊间量的时候就比较高，那你可能是因为看到医护人员，然后你可能比较紧张。好，那可我没看到医护人员，我也紧张啊，我也高啊。对。然后在家里量的时候就没有什么问题。那这个时候我们就是他们在研究发现，就是说这些族群虽然说他的心血管风险没有真正的高血压的病人那么高，但是它还是比一般没有高血压的族群，它的心血管事件风险还是来得高的。就是它特别敏感，可以这样解释吗？就是说它的血管收缩的情况特别的敏感。对，然后可能
也比较容易紧张，比较容易焦虑的，或者说他是睡眠状况比较不好的。那些族群也是比较容易会有这种白跑高血压的情形。对，你知道这个事情，我就觉得我很冤枉。你说我一个礼拜要跟4位医师见面，固定的，我看到医生我根本不紧张，但是我就很奇怪，我一到医院我就白跑，我就高血压。但有些人是因为他可能真的没办法，坐着5分钟休息够，然后那个去量。对，一般来讲的话，我们会第一次量，你可以先再等个3分钟。然后再量第2次。很多人其实量个第2次、第3次，他就慢慢降下来了。我是不会这样的，我是一直在都是很高，就是。那我要问一下，既然明知为这个隐藏性的高血压那我们需不需要就是因为像你看，你要心脏，你说心率的问题，你会背一个什么24小时心电图，甚至有什么72小时心电图。那我们现在如果要知道我有没有所谓的隐藏性高血压，我到底回家我一天要量多少次啊？然后如果我半夜血压飙高，我怎么知道啊？是，首先我们就是想说，我们先还是做基本的722，就是说1个礼拜7天，早晚各2次，然后我们去做一个自我的记录。那如果真的有2次超过140。然后舒张压就收缩上面那个上压。你所谓的是1天2次，还是说我7天内出现2次过高？7天内，7天内有2次。对，超过140跟90，就下面那个大于90，其实就有可能就是所谓的隐秘性高血压，甚至我已经可以确定了你有高血压的哈。那当然，如果真的要再确认，就是说你哪一个时段，比如说是不是半夜，因为有些人是。他有睡眠呼吸中止症，他这个也是会让血压升高。那你什么所以你打呼的时候就是在血压在升高的。对，没错。因为正常的生理节律是白天是比较高的，清醒的时候比较高，睡觉的时候比较低。跟姿势有没有关系？我平躺着跟我坐着有差吗？有差，站着的时候比较高一点，然后你平躺的时候比较低啦。对。那所以坐着的时候是比较平均。一般来讲，就是说你睡觉的时候，你的副交感上来，交感神经火就是会比较被压下去的时候，血管应该是放松的。但是因为你有呼吸中止症，那你一直处在一种窒息的氧不够的这个状况。对，然后二氧化碳堆积，然后你就突然深吸一口气，那你的那个睡眠的那个品质越来越差。然后还有就是血管，它会让那个交感神经活化，那这个时候血压就上来。那我们怎么样去做确定？其实也有所谓的24小时血压计啦。真的有24小时血压计啊？它是装在我们的手腕那边的。那我戴个智慧型手表行不行？现在好像还没有一个我们所谓的很吻合的装置。但我们当然希望就是说以后可以监测出血压。我们还是以医疗器材的为主。那它可以15分钟帮你量一次。对，那你也不用就是说起来半夜然后去量血压，然后去看你有没有高，因为你这样子清醒你一定会高嘛。这种设备是医院会提供，对不对？会提供，它健保也有给付的。对，所以你就戴多久？戴1天。你只要戴1天就好了。对。好，所以这个是有必要的吗？我需要知道我一天什么时候血压会高起来？其实对我们来讲临床实务来说，只要你量30天，好，那早晚2次，各2次。如果你真的有经常大于140-90，其实你就是要吃药了。你就是得吃药，你不能够再抗拒了。对。好，那另外刚才您也提到了，就是说，你们可以从心脏的状况来猜这个人有没有隐藏性高血压。好，那我们问题是我们在家不会去没事就去做个心脏超音波呀。是。那可是我们的血压计上会有收缩压、舒张压跟心跳，这3个数据摆在一起，我可以读出什么问题？其实一般来讲，血压的部分如果你是55岁以前的族群，大于140-90，一般来讲就是有高血压。但有一些人呢，年轻的人他是可能120几、110几，但是他舒张压80几，快90。舒张压高也不行啊？对，舒张压高也不行。为什么呢？因为我们都会跟他们讲说，是不是运动不够啊？
对，它会暗示你的那个舒张压。好像我们刚才讲到，就是说我要找隐藏性高血压，我要知道我一天到底什么时候血压高哦。那一般人，他的一天24小时当中，什么时候血压最高？是一般来讲的话，我们会有身体里面有2个峰值啊，一个就是早上起来，早上起来大概8、9点的时候，我们那个肾上腺分泌，那个时候会比较高一点。那再来的话就是下午4、5点，下午4、5点。对，也会有比较高，但正常的人他是不太会超过140/90的哦。如果你在那段时间量血压，你还是量出140/90，是不正常的，是不正常的。哦，不，你不能想着说我是因为我8、9点量，对，所以我才会高。是，不能这样子。那有一些人除了这2个峰值以外，其实在清晨的时候，因为我们本来入睡以后，可能我们正常的血压就是170，好，但是呢，在清晨，就是例如说凌晨1、2点，还有大概4、5点的时候，它还是会高一点，它会有一个突然会拉扯高一些，而且这种高的状况啊，是特别在老人家的时候可能会更明显。所以为什么有些人中风就在那段时间？所以你说凌晨1点钟到2点钟那段时间，对，那是半夜，那你等于一睡在床上中风啊？对，你不知道，然后就过了那个什么黄金3小时啊，然后取栓也不行啊，那不会醒过来吗？他中风，他可能会有点不舒服了，但是因为我们是在要算那个4小时啊，那个黄金什么3小时，它是你要取栓呢？对，是看你最正常的那段时间，你就10点睡觉，那你可能正常就在10点，那你隔天早上才发现你中风已经过了很久很久，所以是连抢救都来不及。对，就变成就是说他的神经对预后就很差。所以这个睡眠中发生中风，那有可能睡眠中心梗吗？也是有可能的，也是有可能，因为血压的上来。对，好，这个听起来还蛮恐怖的哦。那另外我就要问一下了，您刚才讲到就是我们讲3个数字嘛，高血压、低血压跟心跳，是这3个数字，我们还可以读出什么问题？那先看上面的那个收缩压好了。那我们120是正常，那121到139就是前期了。前期。那有些人其实在比如说美国，针对那种130的的人，其实吃不吃药？要吃药，因为如果你是有合并糖尿病，还有肾脏功能不好，有蛋白尿的话，那就是要吃药了，就是要吃药。那如果你只是单纯的只有血压高，对，那就是140以上。140才要吃药。那我们如果跳到160了，那就可能是所谓的第2期了。那个是比较危险哦。你一开始就要使用2种药了，2种高血压的药，或者说用复方的，就是一颗药里面有2种成分的。那如果到180以上，我们可能就是到急症跟危症了，就是有可能会伤害到我们的器官。好，所以不要说偶尔180是要送急诊的，对不对？就是如果你有一些症状，你最好就要去急诊那边看一下，比如说开始头痛，或者是会眼睛黑一片，或者是有点晕倒那种感觉，或者是说胸口闷闷痛痛的，呼吸困难，那这个时候就要去急诊。那如果是超过180，但是没有症状，很多人到180没症状，对，还是要看门诊。好，要尽快挂个心脏跟门诊去看一下。好。那舒张的部分就是舒张压的部分，就要过高跟过低了。一般来讲，过高的话，比如说85、90，通常我会问病人说：“你是不是没有运动习惯？”那一般来讲，就是舒张压过高的族群，就是年轻族群，有没有运动，看那个就知道了。那55岁以上的呢？欧巴桑，像我这样的欧巴桑呢？因为55岁以后，他那个血管开始硬化，那就会越来越低。那有些人说：“我以前那个舒张压就是都80几、90，最近这1、2年就70几啊，是不是血压控制的比较好？”结果一看那个收缩压就140、150啊，那就150，然后70。
那这样讲起来，那你那个脉压差一定越拉越大呀。对，对不对？它也是暗示着我们的血管硬化越来越厉害。那有一些人会问我说，我收缩压不行，那我舒张压 OK， 那可不可以不冲吃药？这不行的，我们还是要以哪一个高就要处理哪一个。所以你给我们吃的像这种高血压的药，它是会压高血压，但它会不会也压低血压？会不会两个一起压下来？收缩压跟舒张压都会降下来。那有一个族群就很麻烦了，它收缩压不是很高的，然后可能120几，但是它舒张压很高的嘛。对，因为我们通常一颗药就降收缩压10，然后舒张压5。那你硬要把那个舒张压降下来，但收缩压就会降到可能100几。甚至有90几，那怎么办？对，这个时候病人就会一直说我头晕不舒服，然后疲倦，对，全身疲累这样。那其实还是要用药物去处理，我们会稍微试着减量，但同时我们希望病人是要配合什么？饮食，不要吃太咸，因为舒张压跟我们的盐分摄取非常有关系。有些人会觉得说我没有吃咸的但我很爱吃糖醋的那个是那个番茄酱里面盐巴超多，讲的就是我呀，最喜欢吃糖醋排骨了。那会说有一些腌的东西，对他不知道的，对，那甚至乎喝火锅的汤因为越煮越久，那个盐味就不知道。但其实他们那个煮汤的时候，那个盐巴会被食物吸收。对，而且你知道有一个很特别的现象，就是你吃很烫的东西，你不觉得它咸，是。然后可是你等它放凉，你就知道这么咸。对，麻辣锅什么的那一些的，因为它有辣味，有其他的味道，然后去麻痹你的那个舌头。对，所以这个是很困难。第二个就是要降舒张压的话，就是运动啦。刚才有讲到饮食运动去做着手，另外的话就是压力的部分，还有睡眠。那另外就是像夜尿或者是白天精神不好，有没有可能是我晚上血压突然飙高，我自己不知道？对，有可能。有些人他是有那个睡眠呼吸中止症，甚至乎有糖尿病的时候，他那个自律神经他会失调。对，晚上特别容易跑厕所。对，因为可能血糖的问题或者说影响到那个交感副交感的一个转换。那你常常起来，晚上我会讲到就是说170嘛，那这种病人也不行因为你清醒的时候交感神经就要帮忙你，不然你就会跌倒，你就会摔倒你就不清醒。所以长期晚上的时候血压偏高，也会导致于说他白天的血压也会慢慢的往上。这个时候我们就是要知道说是不是有隐秘性的高血压，因为它除了这个以外，它还会影响到有睡眠呼吸中止症，会影响到你白天的精神。对，你的精神会比较低落，那你可能就是会没有办法做事情。对，有很多人说我明明就睡了，我也睡了好像7-8个钟头，可是我起来就是累睡不够。好，所以这个你就要怀疑说你是不是有隐藏性的这个。对。好，那这个有隐藏性高血压，我看了一个报道，前几天在那个联合报那边看到，他说他的心血管的疾病发生率跟死亡率还会特别的高，为什么？对，因为平常你可能去医疗院所的时候都要量血压，都正常，当然医生就不会开血压药给你但其实你平常就处于一个高血压的状态。那这个时候尤其是晚上，我们要讲到就晚上本来应该是血压是偏低的，但是因为拉高的状况，你又没有症状，你又没有去就医，这个时候不是心肌梗塞、中风发生的时候，它的预后就更差，尤其是你没有用药控制，那发生事件又不知道，当然它的那个预后就不好了。所以当你怀疑说你有隐藏性高血压，比方说你晚上有睡眠呼吸中止，是然后或者是你有一些心脏方面的问题，或者是肾脏方面的问题，是就需要去先检测一下，你有没有所谓的就是要带那个24小时的监测，或者说先在家里自己先量。对，先量几天，然后至少要抓出那个隐藏性高血压。对，那反过来讲，白袍症，它是我到医院才高那医生也，然后你跟医生讲说我有白袍症，医生就说好，那我知道，就不会开药给你那白袍症它后来会变成真正的高血压吗？那白袍症是我需不需要预先来吃一些血压药来预防将来真的发生比较严重的高血压？好，首先就是说我们要知道说它本身的这个白袍症是
有没有非常非常严重。比如说，什么样叫严重？对，就是你平常真的在家里量都很正常的，甚至不同时间量就是睡前什么洗完澡啊，中午啊那一些的3餐前量，其实都很正常，只是到医疗院所的可能3个月里面只有那一天发生就比较高的。那这个时候当然药物的介入是比较不需要那么严谨的。但其实如果有一些人是他自己以为是白跑，但其实在平常在家里量，我们不同时间量的时候，其实它已经有点高的趋势。比如说，有量到130、80几，这个时候其实它就是可能会有它已经开始发展成高血压了。然后本身如果有合并糖尿病、蛋白尿，甚至乎有一些我们在一些检查上面看到什么左心室肥大啦，还有什么像超音波的异常，其实还是可以使用一些轻微的药物把血压再控制的比较严格一点。那你说使用一些轻微的药物控制，那是长期用药吗？还是说有标起来才用？其实不管是有停药机会吗？哪一个病人其实高血压的药你要停，我们都可以帮你停，但是停了以后，它就是会回到你原先的状态。对，原先的状态。那这种伤害就会等于说，我们今天他有已经开往这个并发症的路上，我们吃药是怎么样？就是帮你踩刹车，对，它会减速，它不会停，因为你年纪还是会越来越高嘛。但是呢，这个速度可能会很缓慢，只要一停药，就等于说我们的刹车就松开了，那它就会按照它原本的周状动脉硬化的进展加速，甚至乎有一些人大吃大喝，然后什么酗酒啊，吃很咸，就等于踩油门啦。那踩油门，你的血压就会越来越高。是，其实你就知道这是为什么那么多人第一次会非常抗拒吃血压药，因为觉得我今天跟这个药沾上了边，我就一辈子戒不断了。就确实是如此嘛，对不对？对，但对我们来说，如果你是比较年轻的族群，然后你现在的血压在140、150上下游走，然后你搞不好你终身可能吃1颗药就好了，或是半颗。但如果你现在不控制，你加速了这个周状动脉硬化的进程，那你可能以后年纪再长一点，10年后你可能会吃了3颗药、6颗药，那你可能我觉得会得不偿失。在临床上面，我们也有遇到一些病人，他没有高血压，他就是开刀的时候去量血压，在医院那边比较高，那回到家也比较高。那后来我们开了一些药给他，可能就是1颗这样。那他吃了3个月以后，确实降下来，都在170。那我们就减到半颗，他都控制还不错。搭配说他有运动饮食的，他知道说他真的血压有点偏高，运动饮食以后，我们在门诊上面也确实有些病人，他定期回诊，但他没有在吃药，他还是可以停药的是，这跟他年龄有没有关系？像你刚刚讲那种21岁就发现高血压的，我有没有机会就整个逆转了？我就以后可以不要再吃药了？当然，我觉得在年轻的比较多啦。但如果是年纪长一点的，你早期发现用比较轻的药吃，甚至我有一些药是跟那个胆固醇的药一起吃，那你也没有增加颗粒数啊。好，所以呢，就是该吃药的时候你就不要铁齿哦，你该吃还是要吃哦。